是民国初期，是民国初期的建筑，我感觉足有古味的。鬼的味道！为什么你不要笑啊？卡痰啊！怎么这么好笑？我的妈呀！哎，旁白怎么这么难？旁白才是我练台语的关键啊！一碗阿兵肉的哇！是了是了，一碗阿兵肉的哇！哇！你到底在讲什么啊？我过年也讲不出来。坚强哦。